小时候家住铁路附近，经常能看到一节节的火车呼啸而过，却从来没有想过一个问题：车厢与车厢之间到底是如何连接的呢？在火车发明之初，人们采用一种插销式车钩来连接车厢，即两侧的车钩向内凹陷，其中一侧设有一个连接环，并用插销固定住。挂车时只需将连接环怼入另一侧，再安上插销即可。这种结构简单易操作，在现在的一些矿山上仍有使用。后来英国铁路又发明了一种螺旋车钩，挂车时只需要将铁链挂在两侧的车钩上，再将中间的把手拧紧即可。但是铁链只能传递拉力，并不能传递推力，所以还需要在车厢两侧安装缓冲柄。以上介绍的两种方法虽然能够将车厢巧妙地连接在一起，却有着两个明显的缺点。一，需要人工操作，这不仅耗费时间，也会伤害到工人的人身安全。二，无法承受太大的重量，这不仅影响到了火车的载货量，也导致断钩事故时有发生。因此，人们一直在苦苦追寻改进的办法。伊利·汉尔顿·詹内是一位来自美国的铁路工程师，他每天也在思考着同样的问题。直到有一天，瞥到一群孩子在玩游戏，他们两两一对，脚抵着脚，手挽着手，时而分开，时而拉在一起。詹内灵光一现，或许可以把车钩设计成手指相扣的样子，于是便有了应用最为广泛的粘式车钩。它是一种由钩舌、锁销、推铁组成的自动车钩。当两个车钩靠近时，钩舌受到撞击转动，里面的推铁就会自动落下，将车钩牢牢锁住。而解挂时只需将锁销拉起即可。与前两种方法相比，粘式车钩不仅在连接时实现了自动化，也大大提升了车钩的受力强度。因此，自1887年开始，美国铁路正式建议各车辆制造厂采用粘式车钩。我国也在1890年前后开始引用粘式车钩。在这当中还发生了一个关于误传的小故事。因为自动车钩在国内的译名一直是粘式车钩，再加上詹天佑是中国近代著名的铁路工程师，所以有许多人误以为此项技术由他发明。詹天佑在得知有此误传后，诚恳地对周围的人说：“请同事们帮我解释解释，没有这件事。”后来在编著新编华英公学字汇时，詹天佑也有意将粘式车钩中的粘字改为正字，避免引起更多的误解。特斯拉阀是什么？先来看几种常见的单向阀。很明显，和它们的名字一样，流体只能沿着进水口方向流动，却无法从出水口向内回流。而今天介绍的特斯拉阀虽然也属于单向阀，却有些特殊，它的内部并没有阻止流体运动的活动部件。这不禁让人好奇，特斯拉阀是如何实现指回效果的呢？第一种情况，让流体从右侧进入。当遇到第一个分岔口时，虽然会出现分流的现象，但是只有极少部分流体会选择绕路而行，大部分流体从始至终都会沿着主干线流动，因此这条路算得上通畅。第二种情况，让流体从左侧进入。显然在一开始流体就分道而行了，但是进入上方轨道的流体不得不在撞击木板后来一个180度大转弯，与下方流体相遇，二者又发生冲撞。单在这一个分岔口就损失了不少能量，后面的路可以说是寸步难行。所以说，用火焰枪从特斯拉阀的左侧喷火，就会发现火焰难以从右侧喷出，而交换一下位置，从右侧喷火，高速摄影机下可以清楚地看到火焰顺利通过特斯拉阀。同理，将吸管做成特斯拉阀的形状，就变成了一个单向吸管。一端可以轻松地喝水，另一端则需要用尽力气才能勉强喝到水。1916年，尼古拉·特斯拉为该发明申请了专利，并于1920年获得了专利。他对特斯拉阀给出了如下解释：导管的内部设有扩大、凹陷、凸起、挡板或者铲斗，它们实际上不对流体在一个方向上的流动提供任何阻力。除了表面摩擦之外，它对相反方向的流动几乎构成不可逾越的障碍。除此之外，他还对两个方向上的阻力之差进行了计算，并大胆推测反方向的阻力可能是正方向阻力的200倍。可是，既然特斯拉阀能够实现明显的限流效果，为什么几乎没有看到它的应用呢？
据说在特斯拉申请专利不到1个月后就申请了破产，他一直从事的许多雄心勃勃的项目也因此结束。而20年后，不仅该专利到期了，人们也早已将它遗忘。蜥蜴是什么？在自然界中，蜥有3种同素异形体，分别是白蜥、灰蜥和翠蜥。我们最常见的是具有银白色光泽的白蜥，常温下展性极好，可以做成我们常用的锡箔纸。但是，一旦温度低于零下13.2摄氏度，锡就像是受了刺激，开始膨胀分裂，最后变成煤灰般松散的粉末。不仅如此，这种疾病还会传染，将这些粉末与正常的锡板接触，很快锡板也会产生灰色斑点，并逐渐腐烂。因此，人们便将这一现象称为蜥蜴。而之所以发生这一变化，是因为锡的晶格产生了改变。常温环境中的白锡是正方晶体的晶体结构，例如将一小块白锡来回弯曲，能听到一阵擦擦声。这就是因为晶体结构在弯曲时发生了相互摩擦，而低温环境中转变而成的灰锡是一种无定型结构，因此我们只能看到一堆粉末。不过不必担心浪费金属资源，因为不论是灰锡还是白锡，它们的本质都是锡元素，只需将粉末加热就能变回闪闪发光的样子了。而像锡中加入 T 或 B 元素，可以直接防止蜥蜴的发生，因为 B 原子中有多余的电子可供锡的结晶点阵，从而使锡的晶体结构一直保持稳定。除此之外，锡元素的神奇之处还有许多，例如在显微镜下观察氯化亚锡与锌的置换反应，就会惊喜地发现生成的锡晶体极其规整，如拔地而起的森林一般美轮美奂。而作为五金之一，早在远古时代，人们就开始使用锡了。除了一些锡器，在我国古代，锡还常常被用来制作青铜。说到这里，就联想到了无锡这座城市。关于名字的由来，有一个民间说法是有锡蒸，无锡凝，即早些时候无锡出产锡，曾名有锡县。后来因为锡可以用来制作青铜兵器，便遭到了抢夺，甚至还引发了战争。待锡采完后，也就变成了安宁的无锡。时过境迁，来到21世纪，这种传统的金属也迎来了新的可能。和之前讲过的石墨烯相似，物理学家制得了只有1个原子后的锡锡，它是一种拓扑绝缘体，常温下电子不能通过材料的中心，只能在网络边缘行进，因此材料内的杂质无法阻碍电子的流动，电流也就不会以热的形式被浪费。有科学家预测，锡的导电率可达100%，不过至今为止，它的制取都还是难题，导电性能也仍待证实。水滴为什么能悬浮在空中？记得在电影《惊天魔盗团2》里，有一个非常经典的魔术——雨水控制术。探究其中的原因，就会发现雨水并没有停留在空中，我们看到的不过是屏闪灯制造出的假象罢了。那么抛开魔术不谈，在现实生活中，水滴真的可以悬浮在空中吗？答案是肯定的。2018年，来自加州的一个设计团队推出了一款有趣的桌面摆件，将水滴在装置中间，它能自如地悬浮在空中，依次滴入更多的水滴，还能自动排列整齐。其实这是一种声悬浮装置，在装置的上方，发射端会不断地发出声波，当声波抵达下面的反射调节端后，又会被弹回来。操作人员可以调节两端的距离，当声波谐振腔的长度刚好是声波波长的整数倍时，装置内部就会产生稳定的驻波，即发射波与反射波的叠加。它的波形给人一种伫立不动的感觉，其中一直不动的点就是波节，振动幅度最大的点就是波腹。理论上讲，波节处的声压为0，在节点偏下的位置，声压向上。一旦声压形成的力场与水滴的重力达到平衡，就能实现悬浮的状态。而刚刚看到的还只是最为简单的单轴式声悬浮技术。
如果再加上其他方向上的声波控制，就可以实现更为复杂的声波牵引技术。2018年，有研究人员利用2个由256个扬声器组成的网络和新型的计算机算法，实现了25个距苯乙烯球的独立运动。例如，用小球固定住布料和细线，可以模拟出穿针引线的效果。除此之外，还能实现立方体、金字塔等特殊形状。这看起来多少有点像迷你版的无人机表演。不过话说回来，既然声悬浮如此神奇，那有没有什么实际应用呢？由于物体能够悬浮在空中，没有明显的机械支撑，也几乎没有附加反应，所以声悬浮技术可以模拟出无空间容器的状态。这既可以用来熔炼超高纯度的固体材料，也可以对流体和生命体的力学性质进行研究。近年来，声悬浮技术还被广泛应用于微剂量生物的化学研究。它可以消除容器对分析物的吸附作用，保持细胞自然的生存环境，避免容器壁对分析检测信号产生干扰。但是与其他悬浮方式相比，声悬浮技术存在着一个明显缺陷，只能悬浮起轻小的物体，且物体的尺寸不能超过声波波长的一半。如果执意扩大波长，音量也会随之增加，这很可能导致人类耳朵失聪。而我在查阅资料时发现了一个有趣的与之相悖的观点。在许多古老神话中认为，金字塔一类的大型巨石遗迹并不是人类建造的，而是神用声音将石头悬浮在固定位置建造的。说实话，我没想到在古代人们就意识到了声波的威力如此之大。但是如若神明真的这么做了，地球恐怕早就灰飞烟灭喽。近日，日本政府拟将核污水排进大海的消息引发了广泛关注。4月13号，日本副首相更是发表言论称，福岛核废水喝了也没事儿，让无数网友喊话：那你倒是当着所有人的面喝一个看看。那么今天就借这次事件来讲一讲大众普遍关心的核辐射问题。它到底是什么，又有什么危害呢？核辐射主要包括阿尔法、贝塔和伽马3种射线。想了解它们的产生原因，就要从微观角度分析。原子的中间是原子核，它的外围有绕其旋转不停的电子，其中原子核又可以分为带正电的质子和不带电的中子。不同数量的质子、中子和电子组合在一起，就形成了世间万物。一般情况下，每个原子就像一个小小的世界，里面的粒子各司其职，互不干扰。但是，一旦粒子的数量过多，原子就装不下了，很容易出现踢人的情况。第一种阿尔法射线，2个中子和2个质子 out。第二种贝塔射线，一个中子在被挤出来之前分裂为1个质子和1个电子，质子幸运地留了下来，而电子则悲惨出局。在这2种情况中，每有粒子惨遭淘汰，就会引起原子核内部的一阵恐慌，而想要恢复原来的稳定状态，就必须把这股负能量释放出去，它就是伽马射线，通常会伴随着阿尔法射线和贝塔射线一起产生。现在我们已经从理论上了解了3种不同的射线，但是核辐射具体长什么样呢？这就需要借助一种特殊的装置——云室。在它的下部铺设着满满的干冰，上方则喷洒了许多酒精。待其挥发到一定程度，将放射性元素放入箱中，并用光束照亮，就能看到一条条白色的痕迹。其中，阿尔法射线不能穿透皮层，在内照射时会对人体造成较大损伤。它是一个带正电的氦原子核，一旦经过细胞，就会吸引里面的电子，使细胞直接死亡或者病变。如果照射在细胞的 DNA 上，还可能导致细胞的癌变、变异和遗传变异等等。伽马射线的穿透力较强，仅仅是外照射就能进入人体的内部，与细胞发生电离作用。而贝塔射线不论是内照射还是外照射，都能对人体造成伤害。1996年1月5号，19岁的工人宋学文在上班路上捡到了一条钥匙链，并放进裤兜。没想到2个小时后就开始头晕目眩、恶心呕吐。待施工队长前来探望，才得知那根金属条根本就不是钥匙链，而是核放射源E192。
后来受核辐射的影响，宋学文的全身开始发生病变，前后经历了7次大手术、无数次小手术，截去了双腿、左手前臂和右手的4根手指。2011年，他的亲身经历还被拍成了电影，而在上映当天，日本福岛核电站发生了泄漏。回到10年后的今天，人们再次将目光聚焦到了福岛核电站上，让民众相信科学的基础是科学具有真实性。而日本将核污水排入大海，显然不是最为科学的方案。如果未能达到国际标准执意排入，那么受伤的可不仅仅是日本，而是整个世界。涡环是什么？2012年，在捷克电视节目《自然奇观》中展出了一个巨型空气炮，它喷出的烟圈可以将20米远的纸箱墙轻易击倒，60米也不在话下，100米更是创造了一项吉尼斯世界纪录。那么这个烟圈到底是什么？为什么它能飞这么远，威力还这么大呢？其实这一现象在我们的生活中也不少见。在大海里，鲸鱼或者海豚都喜欢吐泡泡玩。在陆地上吸一口香烟就可以吐出完美的烟圈，在空中飞机下降时会伴随着一圈圈的气流，而这些圆圈就被统称为涡环，指的是流体沿某一个方向环绕在直线或者曲线轴的区域内，它由被扰动的流体如液体、气体等离子体构成。以水中的泡沫环为例，它在移动时，环内的空气与附近的水都会呈现角向转动，就像把戴在手上的珠链顺着手腕来回滚动一样。往小了看，每个珠子都在角向转动；往大了看，整个手链又在平行移动。而涡环还有趣在角向转动的越快，它运动起来也就越稳定。涡环中的涡流减少了内部气体与外部静止流体之间的摩擦，从而使它在不损失质量和动能的前提下，尽可能的保持形状，进行较长距离的行进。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在视频开头的烟圈有如此大的威力。当然，在我们感叹这一现象的神奇之处时，科学家们早已开始了对涡环的研究。1858年，德国物理学家赫尔曼·冯·海姆霍兹对其进行了数学分析，并发表了论文，表达涡环的流体动力学方程的积分。自此，人们开始对涡环的形成、运动和相互作用有了基础的认识，并进行了不少实验和研究。1992年 Nature 发布了一个涡环相撞的视频，26年后，一位外国网友耗时4年重现了这一画面。观察慢镜头就会发现，当2个涡环碰撞成平面时，四周又会扩散出许多镜像的小节。实验者认为，在这些小节中都存在着一个低压点，正是这些低压区域对周围物质产生吸引，才使外圈出现了间隙。2018年 Nature 上的一篇论文揭示了蒲公英种子的飞行机制。它们之所以能在空中长途旅行，离不开头顶稀疏的毛发冠毛。英国爱丁堡大学的研究员们构建了一个垂直风洞，并用激光照亮了蒲公英种子附近的气流，没想到发现了涡环的存在。它与种子并没有接触，而是稳定地保持在冠毛之上。在向低压区域自然移动时，涡环就会把蒲公英种子往上吸，从而形成一种新的飞行方式。2019年，一位外国网友在泳池旁做了一个实验，用盘子轻轻拨动水面。这时，池子的底部就出现了2个黑色的圆，它们会跟随涟漪一起向前移动。走近观察就会发现，这其实是水面上2个漩涡形成的投影。那么这些漩涡有何联系？为什么能一同前进这么久呢？实验者在2个漩涡中心处滴入了色素，不久后就能看到水下连接出了半个圆环，而这个圆环正是涡环。由于传播介质的不同，涡环也就形成了一半。高尔夫球的表面为什么是凹凸不平的？其实最早的时候，高尔夫球的表面是光滑的。后来在击打的过程中，人们意外发现，小球使用的时间越久越破，反倒飞得越远。这就有些反直觉了，难道不是光滑的小球受到的空气阻力更少吗？小球在空中飞行时，主要受2个阻力的影响，它们分别是粘性阻力和外形阻力。我们可以把粘性阻力想象成摩擦力，即气流与物体表面发生摩擦产生的阻力，
而 Y 型阻力又叫压差阻力。我们可以通过一个简单的例子来了解一下。当飞船冲入大气层急速下坠时，它的前方会排开气体，处于一种高温高压的环境中，而后方则因为大气来不及补充，处于一种低压环境中。假设飞船前方是100个大气压，后方是1个大气压，那么就相当于有99个大气压在阻碍它的下坠。这对飞船的降落来说是件好事，因为可以减缓速度。但是对于急速飞行的球体来说，就是一个巨大的障碍了。假设高尔夫球的表面是光滑的，那么观察它周围的气流走向，就会发现，在一开始，气体会乖乖地沿着球体表面流动，形成一个叫边界层的东西。受粘性阻力的影响，流体的动能会逐渐降低。当它的速度不足以抵抗逆压梯度时，就会离开球体表面，出现边界层分离。这时，球体的后方就产生了低压区，进而形成了压差阻力，并且这个阻力要远大于粘性阻力。那有没有办法降低它呢？很多时候球打得多了，方法自然也就来了。就像开头说的，人们发现粗糙的球能飞得更远，在细心研究后，坑坑洼洼的高尔夫球便诞生了。那么这一个个小酒窝是如何解决问题的呢？它们可以让空气紧贴球面流动，形成一个个小窝，将层流边界层转化为湍流边界层，使气体能够延伸到更靠后的地方，再与球体分离。也可以理解为，这样的设计将影响较大的压差阻力转化为了影响较小的粘性阻力。而高尔夫球的特别之处不仅在于表面，它也非常的有内涵。从中间切开就会发现，高尔夫球是一个实心球，几层不同的橡胶材料直接决定了球体的弹性和耐打程度。那么在球杆击打小球的瞬间产生的冲击力会有多大呢？以一颗标准的重 45.93 克的高尔夫球为例，选用英国公开赛冠军莫利纳利的数据，球速约为 167.1 英里每小时，换算下来约为 74.7 米每秒。球杆触碰小球的瞬间时间仅为千分之一秒。根据 Ft 等于 mv 可得，小球受到的瞬间冲击力约为3500纽，相当于70多个大西瓜的重量。因此，在高速摄像机下可以观察到明显变形的高尔夫球。不过，纵使承受如此大的打击，高尔夫球也坚持了下来，甚至用压路机碾过，还能毫发无损。在日本的岐阜县有一座废弃的矿山，下到1000米深处，你一定会被眼前的景象震撼到。这是一个高 41.4 米、直径 39.3 米的圆柱形不锈钢容器，内壁上密密麻麻地分布着金色的圆球，里面还盛放着5万吨的超纯水。超纯水是什么？为什么日本要将它埋在这里呢？超纯水顾名思义，就是纯到除了水什么都没有，没有悬浮的杂质，没有溶解的离子，甚至没有溶解的空气。而这种纯度的水在自然界中根本不存在，因此只能通过科技手段制备超纯水。它不导电，电阻率达到18兆欧姆厘米，是一种优良的绝缘体。而之所以将超纯水埋藏在这里，是因为这个装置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容器，而是用来探测中微子的超级神钢探测器。中微子是一种速度接近光速、质量极轻的粒子。对于中微子来说，地球就像是透明的，每时每刻都有无数的中微子穿过地球。可是它们并不会与地球上的物体进行互动，人们也很难察觉到它们的踪迹。因此，中微子也被称为宇宙间的隐身人。当然，也有特殊情况存在，如果中微子与原子核发生碰撞，就会释放出氢粒子，而氢粒子会进一步产生切伦科夫辐射，即在介质中的运动速度超过光时释放的一种电磁辐射，它会闪耀着蓝色辉光。那我们需要做的就是想办法看到这个光芒。其实，将探测器建在1000米深的地下，就基本隔绝了宇宙射线和人类活动的干扰。再加上超纯水的内部没有杂质，也就不会影响到切伦科夫光的产生。而满墙的金色圆球其实是1万多个光电倍增管，它们可以将光信号放大1亿倍。
即使再微弱的光芒也能被这些眼睛所看到。想象一下，在1000米深的地下有一大桶水和1万多只眼睛，它们日夜守候，只为观察一个粒子在撞上另一个粒子时发出的微光，多少有了一些浪漫和孤寂的意味。不过话说回来，人类为什么要苦苦找寻中微子呢？首先，我们的宇宙产生于37亿年前的一次大爆炸，在爆炸的瞬间就产生了无数的中微子，找到它们就可以找到最早期的宇宙信息。其次，科学家们相信，在大爆炸之处同时产生了物质世界和反物质世界，只是后来反物质世界消失了，而广泛存在于物质世界中的中微子就包含着解开这个谜团的重要信息。再者，超新星爆发时，中微子会带走 99% 的能量，它们或许能告诉我们超新星爆发的机制。目前，日本正在筹备建设一个规模更大的中微子探测器顶级神缸，它的储水量高达26万吨，是超级神缸的5倍多，水池壁上更是安装了4万多个光电倍增管，预计在2026年开始收集数据。而我国建设的江门中微子实验也将于2022年完成，它会接替大亚湾反应堆中微子实验，继续投身于中微子的研究当中。先来看一个实验，这是一个颜色有点特殊的火焰，将木棒沾点水放在它的上面，一段时间后，让人目瞪口呆的事情发生了，木棒它竟然结冰了。不知道你们看完这个实验想到了什么？反正我的脑海里蹦出了一个词：可燃冰。没错，从外观上看，它们似乎都是冰与火之间发生的一些反直觉现象。只不过这里的火不是真正的火，可燃冰也不是所谓的冰。可燃冰到底是什么？为什么人们对它寄予厚望的同时又如履薄冰呢？可燃冰的学名叫做天然气水合物。它是一种由水分子做牢笼，囚禁以甲烷为主的天然气分子的结晶物质。单位体积的可燃冰分解后，能够释放150到180倍体积的甲烷气体和大量的液态水。而人们之所以对它寄予厚望，最重要的原因是储量丰富。据粗略计算，可燃冰中蕴含的天然气资源可达已知常规天然气资源量的数十倍。如果按有机碳量计算，大约是已知煤炭、石油、天然气、有机碳总量的2倍。可是，如此丰富的可燃冰又隐藏在哪里呢？它的形成需要满足以下4个条件：甲烷气体、液态水、低温和高压。其中，甲烷气体在自然界中并不少见。例如，加拿大班夫国家公园的亚伯拉罕湖中，有机物腐败后会产生一连串的气泡。塞拜疆巴库地区的泥火山中，地下深藏的天然气会渗透到地表喷出，但是这2个位置并未形成可燃冰，因为在地球上只有2个地方能够满足所有条件：1000多米深的海底和数百米深的冻土带下。2007年，我国首次在南海北部获取了可燃冰。2009年，我国又在青藏高原的永久冻土带中发现了可燃冰。那么，既然得知了可燃冰的储量如此之大，又发现了它的藏身之地，为什么不大力开采呢？这涉及到2个问题。首先，能不能开采可燃冰，也就是技术层面是否过关。与石油和天然气不同，想从海底获取固体燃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目前主要有减压开采、热机开采、化学试剂注入、固体开采和置换开采5种方法。其中应用最多的是减压开采法，即通过降低压力的方式促使可燃冰分解，就好像拧开高压锅的减压阀，气体会蹭蹭地往外跑一样。我国在2017年和2020年进行的2次可燃冰试采，利用的都是减压开采法。而后面提到的置换开采法，指的是二氧化碳置换技术，在特定的压力范围内，可燃冰会分解，二氧化碳水合物则易于形成并保持稳定。此时，如果向可燃冰内注入二氧化碳气体，它就会与可燃冰分解出的水形成二氧化碳水合物，且当中释放的热量可以让可燃冰持续地分解下去。这种方法虽然一箭双雕，但是一旦发生甲烷泄漏，造成的温室效应要比二氧化碳严重20多倍。这也是人们在意的第2个问题：要不要开采可燃冰？它注定是一把双刃剑，
不仅可能造成严重的温室效应，也会改变海底沉积物的物理性质，使其软化。一旦出现大规模的海底滑坡，不仅影响到海洋的生态环境，人们之前建设的海底工程也会遭到破坏。